如果小孩子感冒的时候呢，那我们也要留意他咳嗽的那种状况。比如说他咳的时候呢，就会出现一种像小狗吠的那种空空空的那个声音，那种像由于家人可能不懂，就说哎呀怎么声音嘶哑了。那么这种的话，我们就要警惕它是不是一个急性喉炎。因为急性喉炎呢，它一部分也可以是细菌感染引起，那么大部分也可能跟病毒的感染相关。那么但是急性喉炎呢，它有一个危害是什么呢？由于它喉部，我们说小孩子的喉部它是非常狭小的，而且呢血管又是很丰富，黏膜很柔润。当它如果出现这个急性喉炎的话，开始仅仅是生湿，但是可以进展很快。进展一快的话呢，就可以引起急性的吸气性的呼吸困难，然后急性的呼吸衰竭，甚至呢很可能很快的话进入到窒息，影响他的生命。因此呢，我们需要及时的判断。那么还有呢，急性喉炎呢，它会有一个假象，就是呢白天的症状会轻一点，晚上的症状会比较重。那么所以呢，如果家人的话看到小孩子的话，出现了一些咳嗽感冒的时候出现生湿，那你这个可能要注意，那么可能是一个有并发症引起急性喉炎。第二个呢，你看到他白天可能呼吸还咳一下，声音变，但是暂时好像还可以的那种状况的话呢，你也不要掉以轻心。因为急性喉炎呢，它一到下面的就是说晚上症状可以加重，然后呢它急性喉梗阻的话，它再从1度到3度的那个发展的话，会很快，很快的话，这个是马上甚至可以影响它的